I want to play a game. 这栋房子已经起火，很快就会浓烟密布。你怎么做，会决定你能不能活下来。现在浓烟已经弥漫整个梯间了，请问该怎么办？A 往下逃 ，B 往顶楼逃 ，C 关上门待在室内。关上门待在室内也太蠢了吧！当然要赶快逃啊！既然浓烟从下往上蔓延，我就往顶楼逃来争取时间好了。一般来说，当逃生通道安全畅通时，应该要往下逃生。但现在我们逃生路径已经充满浓烟，所以不能往下，但更不能往上。因为烟上升的速度是每秒3到5公尺，代表一秒至少上升1层楼的高度，而许多罹难者就是死于往上跑的楼梯间。所以当逃生通道充满浓烟高热的时候，绝对不要穿越浓烟逃生，而是要关门求生，因为关门可以阻挡浓烟，帮你争取时间等待救援。现在已经关好门了，下一步要怎么做？ A 躲进有塑胶门的厕所， B 有对外窗的木门房间。啊，浴室有充足的水源可以用来灭火冲湿身体，还可以用湿毛巾堵住门缝，躲进厕所的存活率比较高。大错特错。第一，浴室虽然有水，但面对火场等级的浓烟与高热是没有效的，至于全身淋湿也只是心理安慰，并没有实质效果。第二，塑胶门不耐高温，只要浓烟的温度达到200度到400度就可以把门融化，所以就算在厕所门缝塞湿毛巾也不能有效地将浓烟挡在外面，最后甚至会因为遭到浓烟侵袭而窒息死亡。等，烟那么大，至少让我拿个湿毛巾捂住口鼻吧。且慢，其实湿毛巾顶多只能挡住浓烟中的碳粒子和碳渣或焦油，却挡不住浓烟中的毒气。大部分的火场罹难者都不是被活活烧死，而是被浓烟呛昏后死亡。而且为了拿湿毛巾穿越浓烟，会把你自己从原本相对安全的环境移动到更致命的危险中。应该选择有窗户的房间避难，因为开窗不只为了求救，还有将部分浓烟排到户外的可能。我真是冒着生命危险帮你们破解迷思，还不赶快把影片分享出去。